这是高雄一家饮料店的招牌起火，结果呢延烧到旁边的服饰店，夺走了三条性命，当中包括了一名36岁的女子、5岁小男童，还有孕妇她的肚子里还没有出世的孩子。而这孕妇呢，一个晚上失去2个小孩，她的母亲到医院哭到整个人昏过去。想请我们立刻连线记者黄佩如。佩如，好，主播，高雄凤山吴家这一栋四楼透天厝在今天凌晨1:20的时候发生了火警，而这个目前可以看到这个火场呢都已经烧得一片焦黑了。初步了解，这个起火点呢是隔壁的饮料店电线走火，而家属稍早呢得知这个2号呢是哭到几乎瘫软。我们来看看稍早的画面。可以看到家属呢情绪是非常激动，因为呢目前呢送医的7个人当中已经确定呢有3个人不幸身亡哦，其中呢是包含了5岁的吴小妹，还有呢其中呢一名36岁的罗姓女子，以及呢一名孕妇当中腹中的胎儿呢送医前呢都已经死亡了。而家这个哭到瘫软的家属呢，他表示呢这个女儿是平常呢是十分的孝顺，她呢之前呢就已经可以剖腹生产了，但是呢是为了要帮家里来做生意卖饭团，所以呢才会延迟个几天生产，没有想到呢就发生这样的意外哦。而这个家属因为情绪太过激动哭到瘫软，稍早呢也被救护车呢送往医院来这个安抚情绪。以上现场情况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好了，谢谢佩瑜。我们看到在这起不幸的起火案件当中，有一名孕妇，她自己的儿子跟肚子里的孩子都死掉了。好。